原初之星，宇宙中最初唯一的光，它孕育了宇宙，散发无数光芒，光芒基于凡人之身，他们被称为星之守护者，帮助原初之星对抗黑暗，直至陨落，这就是守护者的命运。然而有位守护者并不认同那种命运，目睹了挚友被黑暗所吞噬后，佐伊他选择了拥抱黑暗，他声称要用自己的方式打破轮回，他猎杀着其他的守护者，直至宇宙尽头。千万年过去，新的守护者不断轮回，新的队友，新的战斗，新的羁绊，新的交织，携手一起，这是我们的命运。命运，多么恶心的一个词。我只希望于陨落中拯救我的队友，不论他们如今身处哪个时空。命运，你可好？你为什么要抛弃我们？你们马上就会是同伴了。多雨神，是时候结束这一切。来吧！战斗突破次元，撕裂了瓦罗兰城的上空。佐伊是如此的强大，压制着所有守护者。城市也遭受了巨大破坏。在战斗中，一直假装被控制的洛夏动了决心，用尽星光之力进化了猎人侠，并用他的残躯冲击将佐伊打回了黑暗空间。看着佐伊和恋人的消失，侠飞向天空寻找自己的恋人，守护者们也化身为光去宇宙找寻他们的同伴。他们离开后，新一代的守护者也即将登场，随之而来的还有潜伏在瓦罗兰的新的黑暗势力，星之守护者的战斗将继续下去。